小樱桃啊，你等一下、喂，喂，老婆，我忙着焦头烂额的，等一下哦。喂，啊，不啊，蛋仔，蛋仔，我给宝莹。甜甜的，好久不见，我们晚上要去哪里啊？想一下啊 ，OK 的啦。哇，小樱桃啊，你等一下哦。喂，老婆，我晚上要加班，不如回家吃饭啦。我领不了啦、啊。恭喜你，蛋姐，你蛋姐啦。小樱桃啊，哥哥送你的链子好不好看呢？什么链子啊？谁是小樱桃？我是小樱桃，不是小樱桃。宝利达蛮牛。宝利达，拜拜。宝利达。